张世来今天要模拟的是我们在网络上面交朋友的过程，也就是说，网络其实理论上应该比纯粹看外貌来交友是更合适发掘内心的世界，因为可以先聊聊天再。对，意思就是说，如果有女生强调说我们并不是只注重外表的人，那网络上大家聊聊天，你就会先了解这个人的个性跟价值观，还有一些心里面的观念。然后呢，再逐步的看到他在放在网络上的一些局部的照片以后，应该就会想说，哇，心中就形成一个对这个男生的想象。所以如果在对答当中已经觉得他这个人是没脑的话，你就可以不用再看他的局部的进展吧。你不能这样讲，因为有些女生可能偏好没有脑子的男生。你不能否认，难道每个人都爱有脑的男生吗？我不觉得哎。可是就是有一些是太惊人的答案。可是比方说汉典在机场的时候有些人尖叫，那是为了什么？难道是为了有脑吗？当然不是。是。哎呦，妖怪。很多男人都爱我，你不要乱讲哈。今天扮的是五官阿伯吗？对，已经扮了。哎，大家都已经扮那么久了。你好任性哦。你像五官阿伯太坚强了，好不好？你是皇帝型啊。对啊，你们太过分了。好，所以今天呢，徐志摩，徐志摩。你干脆说不是好了。我们有三位女明星要担任我们的范本，然后要让我们测试看看，说女生是不是真的在脑中形成一个形象以后，当那个男生本人出现，他们是还能够维持原来的好感。好，欢迎三位女明星，好，你们好。欢迎三位，好。小姐，你还好吗？还好，还好。可是你应该没有试过网络交友。没有，从来没有。你没有在网络聊天室跟人家聊过天？我不会跟不认识的人聊天。那你上，比方说，不管是上博客、微博或者 Twitter、Facebook 的时候，总会借由对方所说的话来看一下这男生是怎么回事吧？可是我不会这样子去认识，进一步交往，对，不会。所以你一定要是本见到那个人的真人，你才愿意打开心胸，是不是？对。嗯，那世嘉呢？我很少跟人家聊天，但是如果他讲他写的一些东西让我觉得有内涵，可能我可以再跟他聊聊看。徐志摩，徐志摩又有点太不在了，我知道太表面了，可以聊哦，就是两个人要觉得有那个 tempo， 因为聊天要有一来一往，就比如说你可能预设他回答什么，可他如果回答的太遥远了，对，你就会觉得很难再继续聊得下去。或者说你接了他的话，就他显得很自恋，都在聊他自己的事，都没有理你，那个也不行。对，那也不行。然后因为在文章当中提到自己懂的事情很多，这应该也不行。这个会立刻按拒绝。为你们准备的男士们呢，他们目前已经稍微显露了一些特质，这些特质，我觉得是因为我们康熙来制作人。是词汇有限吗？为什么连健步如飞？健步如飞，腿到健步如飞吗？健步如飞有什么好标榜？健康，谁会叫我说我要教我一个健步如飞？而且重点是我们爱穿高跟鞋，谁要跟一个健步如飞人走在一起？健步如飞会让我想到韧拔，哎，就是就是那种登山或养生这种的，对，或是汗点，因为那个腿。OK， 文武双全，就是打球跟做事业都行，对不对？是类似周杰伦的感觉吗？蒋友柏啊，蒋友柏那根本就是太完美的，对啊，很难得哎。蒋友柏就是文武双全加风流倜傥加赤子之心，全部了，加健步如飞，步步惊心全部了。我也不懂，如果不是吴奇的话，步步惊心是什么意思啊？是说随时都给你惊喜，是不是？也有可能。这五个形容词后面都有放了一个真实的男生，然后他们某个程度上可能适合这个四个字的形容啊。可是我觉得女生比较在乎的，恐怕有一部分是相处这件事情。所以我觉得相处有一个很好的测试的方法，就是我要请这五个男生呢。就直接用答案板回答我现在提出的这个题目。你跟女生约会的时候，两个人中间要找个话题聊，你第一个会提出的话题，觉得对方会感兴趣的是什么话题，请写下来。所以这题很难呢。可是男生必要经过这个测试吧？对，这个如果答得很好的话，应该就很聪明。就是第一次约会话题很重要。对，就千万不要先问说啊，那你几岁？我觉得这话题非常翻脸。可是男生很喜欢问几年次的啊。
可是重点是，如果他问你几年次，那你一定会回问他说：“那你觉得我看起来像几年次？”他就算捏着他的腿，他都要讲一个很年轻的答案，是不是应该是要这样子吗？可是他讲太年轻，你就会觉得你想要跟一个20岁的人交往吗？所以布幕之后，男士们，如果你本来就是要写你几岁，你就照着写，请不要受到勇敢讲，请不要受到那边女生的影响，故意讨好他们。搞不好有三个正在说不定因此喜欢别人问几岁这个话题，请要怪你帮他们把那个答案板安置在椅子上。好，但是我是徐老师，好不好？好，请尊重一下我啊！来啊，来了啊，来了！好，把哦，请看，嗯，喜欢看什么 movie？ 很安全，为什么 movie？ 喜欢看为什么还要画一个笑脸？好轻浮哦，这个人不行吗？笑脸不是很可爱啊，很阳光吗？亲切啊！谢文之，你都绑这个，你管人家？而且陆亚健无非就是这个人，他会很不负责任，一有问就会跑走。你先不要管笑脸的话，喜欢看什么电影应该算一个好。这个话题是 OK， 很安全的。我们看一下二号哈。啊啊！什么什么？怎么会有这么难的？变态哦！上软体吗？说陈先生，这里面是有暗含黄腔吗？软体应该是说问完这个，然后可以现场试拍，然后做修改吧。为什么这四个字让人感觉到他是想要说我想要拍你的软体之类的？他有一点点，好讨厌哦，有一点点出来吗？揣测女生的心态，因为女生都喜欢自拍，所以她可能想问说，借由这个东西去问说，你喜欢用什么拍照的软体？还是不喜欢？算有一点小心机。所以他应该讲的是说，你会修片吗？是这个意思？我觉得他的问法应该是说，你有没有download什么什么软体，这样更之类的，从智慧手机里面，或者是下载了一个某个应用，是不是？喜欢什么什么城市？可能不是走拍照，什么城市？不是说巴黎或者巴黎城市，纽约之类的城市。我觉得可能要哪一个 city 可能会好一点吧，是不是？好，那妖怪第三个，谈星座啊，应该蛮安全的，因为我都喜欢聊星座啊。但你们的阅历难道不会觉得聊星座太硬？我觉得无聊，而且对啊，我不喜欢男生跟我聊星座，这也太娘。可是我觉得他聊星座，你就会知道他什么星座，然后个性合不合啊？不是，因为他如果问你这个问题，你就觉得他一定是何笃莲节目的忠实观众。想说就那万一他说手伸过来看你的掌纹呢？第八掌不想揍他，真的吗？就是我觉得这个太老套了。那就这样摸手，对不对？男生就是这样坏。而且因为你有被摸过吗？你常被摸，开玩笑。万一他刚好是你不喜欢的星座，那不就很整个很倒谈？对啊，你第一次就知道，然后就再也不要见面。不是问题，而且男生他如果很了解星座，这也不加分啊。对，不加分。你是狮子哦，我前女友是双鱼，然后超配我，马上就觉得很难聊下去。对，不好。妖怪，好，我们看一下赤子之心，他的问题会不会比较讨喜一点呢？我们看啊 ，music 啊，摇音乐，音乐算可以吧？音乐也喜欢听什么音乐？音乐跟电影差不多的意思。对啊，好像目前为止，拍照软体算比较有创意的答案，可是电影跟音乐是比较安全的。好，妖怪，我们看第五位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S 最期待的《步步惊心》哈，他的答案是什么呢？哈。你喜欢王力宏吗？难道后面是王力宏吗？步步惊心后面就讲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不喜欢一个特定的，这个好难回答。万一说喜欢怎么办？不是都很怪啊。人开启了这一些话题，嗯，然后呢，加上后面那个文艺不明的四字成语之后，你会从五个当中优先想要认识两个的话，因此我把电脑关掉。吃点东西，这是一个，这是一个非常沉闷的夜晚。你关掉电脑会不会？我会期待明晚。不行，你关掉电脑会没事干，所以你一定要带。要找一个，一定要硬聊，硬聊，硬聊，聊星座好了。星座，还有一个音乐好了。对他这两个选的不错，因为风流倜傥跟赤子之心应该都算不错的选择嘛。好，那刘一星星座电影 ，OK， 健步如。健步如飞是考虑的重点吗？完全是遮住哎。OK， 因为电影我喜欢，但健步如飞，所以他等一下走出来，会不会一下就到他后台？没拍台了，镜头跟不到。摄影师。那思嘉，星座跟
我还蛮好奇拍照软体会发生什么事。OK， 星座跟拍照軟體，所以没有人要选那个喜欢王力宏这一题。我要选他哎，你要选他，因为我觉得他一定是吴奇隆才会问这一题。我们说我不喜欢王力宏，喜欢的是吴奇隆。哎，这样想也对。制作单位还是想给我安排，你知道安排？你就是一心一德的要往这个方向迈进。那也差不多了。他也可能是文武双全，他就是你喜欢什么拍照软体？你有拍过吴奇隆吗？这个，我们有吴奇隆在二号的，好像也合理。好，所以起码你投给那个没有人投的一票嘛，啊，嗯，好，那英奇选的是星座跟音乐。跟音乐。星座跟电影，星座跟电影哈，所以星座跟电影呢，这两个男士他们都有一部分的局部的画面可以给你看一下，所以你看到画面之后，你就可以在脑中形成。对不起，我要改那个星座跟音乐。好，星座跟音乐。音乐哈，风流倜傥跟赤子之心。嗯。那健步如飞就只有是你选啊？对，好，因为你喜欢电影。电影。我们先看赤子之心，也就是四号男生他们的。局部画面是哪一个局部好吗？ Love me tender, love me true, all my dreams fulfill. For my darling, I love you, and I always will. Oh my God, oh my God.所以他自己的手可以够得到自己，对，我就是想问你，这样子吗？是特意够，所以刚才那个时候去做 SPA 的意思，自己做 SPA 的意思，应该是说他的背部的肌肉好到在冲浪的海滩上，别人忍不住要帮他抹防晒油，这个意思是不是？嗯，这样也首先请这个背部的肌肉，你觉得你脑中有形成对他的画面吗？不。就赤子之心的男生加上冲浪板以及这个背部太大只，又不是熊，你太大吗？可是他肌肉真的很发达哎，可是他发达不是漂亮的发达，我承认他腰的赘肉稍微多，对他没有练，可是他的背部就是肩胛骨那边是，所以我觉得练到这个程度还算普通。万一走出来是吴奇隆，你不会觉得这样很没礼貌吗？哦，我觉得我太视野，对不起，我们道歉啊。男主角拍摄 VCR 智商瞬间下降，风流倜傥的三号男生。最后那一招谁不会啊？不会，那招是很难吧？刚才那个影片是无法挑起任何的兴趣。我没有办法挑起仙女火，就算挑起，就算看一下一号健步如飞男生。请看。最后那个很难嘞，你的分量那么少。好，所以刚才这个背部男好像没有得到，就比要聊音乐之前并没有加更多分。没有，主要是因为他那个类型要聊音乐，好像又有点冲突，勉强是不是？冲浪男很多人喜欢音乐啊。算了，你就是很考虑，先考虑答，我想要不要答？比较一下，因为等下星座男也有局部的画面，所以好，风流倜傥的三号男生，他要聊的是星座这个话题。我应该不会再展示背部了，因为每个男生展示的部位不太一样。Love me tender, love me true, all my dreams fulfill.For my darling, I love you, and I always will. 最后那一招谁不会啊？我不会啊，那不是很难吧？我还会这个，哇，莲花，这个对，不是，那只是显性跟隐性的问题，那个。啊、有些人大拇指可以歪，有些人不行啊，这有什么好难解决的啊？我觉得好棒哦！而且刚刚这个影片的诉求是说，他嘴巴很灵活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好
不是要想要吃就吃，不是因为他那个嘴巴，就让我觉得他很爱吃槟榔的感觉，嘴唇很黑，对，就他嘴唇有一点那个边边的线，那个樱桃梗打结没有加分吗？超讨厌，超讨厌，好恶心，而且幸好他的话题不是搭配拍照软体吗？揍他！等一下，对不起，刚才那个影片是无法挑起任何的兴趣，没有办法，觉得很可以挑起些怒火，就算他是我的好朋友，然后他给我看这个影片，我还是会跟他绝交。不是你要干嘛？可以。可是如果比如说跨年，然后其中一个好玩的节目逗朋友开心，这个很 OK， 就娱乐人家。那岂能觉得那影片不好吗？很差。所以现在比起来，背部那个比较好多了。这就是你们对男生应该有的理解，就是有比较才知道真实感受。步步惊心最好。好，那刘一星，你说你爱看电影，电影好，所以电影这位是总不会是跑步的影片吧？我要小腿肌肉，一秒眼就飞跑，飞走一瞬间，一秒看影片这一秒。看一下一号健步如飞男士的影片，请看。Love me tender, love me true, all my dreams fulfill. For my darling, I love you, and I always will. 现在智商正常，是不是该把电脑关掉？因为把电脑关掉，他应该要很豪迈，倒很多乳液出来，是不是真的？对啊，那不会良心，好讲啊，谢谢你们。你们工作人员是怎么 Q 他们做这些东西？他们都愿意。他刚才有没有展露他的才华？有就擦乳液而已啊。回到肌肉这件事上面来讲，是线条到目前为止最理想的一位，很厉害，很厉害，非常扎实。所以这个就以模特的标准来讲，也算 OK 吗？嗯，还不错，这个练得蛮好。就是会引起你们愿意跟他继续聊的兴趣，也有可能会寄给姐妹们看一下，说，哎，我看到这个，会寄给这个影片，对对对，还不错，这样可以分享。所以目前健步如飞算是比较高的，真的耶。好，那。刘一星刚才选的是 movie 跟星座，哦，看好。那思嘉，你对于拍照软体真的有点兴趣，对不对？对，我想知道他到底会有什么专长。好，文武双全的这位男士是二号，我们看一下他的影片。Love me tender, love me true, all my dreams fulfill for my darling.And I always will. 你好歹也同步播一下他弹的音乐。他也没有真的弹啊，而且他也不灵活，假弹，手指假弹，他最后这是什么？我看不懂，这是不是他这个是什么？对，这是什么？展示手指灵活，是不是？他绕的还蛮顺的。OK， 当一个男生拿起吉他来这件事有。我遇过一个男生，然后我跟他碰面两次，第三次，然后我们就在他的工作室，然后就是去看他的作品。他拿起吉他对着我深情唱歌，然后泪眼汪汪，然后我就再也不敢跟正经了，因为你才认识三次啊，然后他怎么会有这种这么深的情感进去？怎么可能？他陶醉在自己的音乐里面，对啊，他唱的歌是什么歌啊？很老的那种情歌，就是那种你除非跟他交往两年三年，然后分分合合又合合分分的那种纠结才唱得出来。他看着你就泪眼。我觉得我们今天会毁掉《Love Me Tender》这首歌。对，我觉得以后大家不想弹这首歌，就不会笑出来。对，都会想到。好，中间浮现樱桃跟那个阿龙的话。而且因为你拿吉他就一定要弹得好跟唱得好，不然你拿吉他出来不就很尴尬吗？因为吉他怕是怕他拿得起来他就再也不放下了，就一直唱上去。对，这个也。你喜欢吗？不喜欢。在你面前弹吉他不管用吗？不管用，完全不管。钢琴可以。
所以那手指可能也会弹钢琴啊。嗯，我觉得他连吉他弹不了，弹什么钢琴？瀑布今天是 S 愿意看一下，我们看局部影片。Love me tender, love me true, all my dreams fulfill. For my darling, I love you, and I always will.好猥亵！为什么今天来宾都好控制？有一种就是荒谬的感觉。可是那个手背怎么样？可以跟人鱼线划等号吗？对，嗯。所以等于《步步惊心》先生跟《健步如飞》先生都是好分数。嗯嗯。OK， 所以呢，这两位的话，如果要选一位先看，你要先看谁？因为我觉得会。差那么少的如意这件事还蛮值得讨论的，蛮特别的。所以看你是想要把值得讨论，就是他在怕什么，他为什么不勇敢的就挤出来 ？OK， 所以他先追究这件事情，是不是？好，妖怪，那我们要请健步如飞先生出场。好，我们欢迎健步如飞这位先生啊，来，请出场。是你啊，健步如飞，你有练出人鱼线。什么是人鱼线？就是这个两边，这个你的身材有线，有线有这样哦。关键是八年前的影片吗？对对对，最近拍的影片吗？前天拍的。所以你乳翼直挤那个分量的意思？哪有工作人员叫我挤的？他说挤了乳翼动一下。所以你挤，他们有说好不要挤了吗？没有，是他自己的意愿的，决定要挤一点点。喜欢看什么电影？是你会跟女生开启？我一定会，因为我非常非常喜欢看电影。所以我希望就是认识的女生是可以一起做这个活动。三位小姐，请抛开你们认识朱凡刚这件事情，就是如果出现是这样一个男生，然后有会聊电影，然后有那个腹肌的画面，这样整体上会愿意跟这个人认识吗？ OK， 干干净净，对，嗯，好像没什么好 say no 的。对啊。可是如果是你认识朱凡刚呢？ No way。所以健步如飞这件事情是应该是运动吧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对啊，不然从那边走过来看看，算一下秒数。他应该走蛮快的，所以他整体上算是分数很高的男生嘛。啊，欢迎朱凡刚，谢谢。然后刚才我们看手背肌肉是步步惊心五号，所以他也可以看一下喽。好，妖怪，我们要邀请五号男生出场。好，我们欢迎五号男生出场，欢迎。没有来过吧？没来过。OK， 欢迎你。嗨，新专辑恭喜你。谢谢。谢谢。新出的专辑。所以你是歌手，王野，你在这边先站一下。好。好，所以那个王野先生，你们都不认识吧？是纯粹的新人哦。所以就是你们可以从一张白纸开始打分数。你从你的故乡是哪里？家乡哪里？沈阳。沈阳。对，辽宁人。OK。你是摇滚歌手吗？还是？是的。还是流行歌手？流行歌手。OK。但是第一张专辑是里面摇滚歌曲特别多。为什么要聊你喜欢王力宏吗？他是我的偶像。然后我觉得在问这个问题之后，大家会思考一下。什么？就到底喜不喜欢王力宏？为什么要思考这件事情？如果聊星座的话，他会很直接的说我是什么星座。而如果问王力宏，他聊一下天，对对对，我觉得。那万一他是王力宏是你的偶像，可是对方说他对王力宏比较没有感觉的话，你怎么办？我说，你要说服他。我也差不多，我也没什么。你愿意配合对方？对，万一如果我说我不喜欢王力宏，可是我喜欢吴奇隆。我也喜欢啊。你也喜欢吴奇隆？对啊。你也是看他《步步惊心》。四爷吗？要聊吗？你看了也可以聊。摇滚歌手对呀、啊，他的身材很棒，然后演戏很火。听说他在练肌肉的时候是看《康熙来了》耶。对，我在跳水。我们节目哪适合练肌肉的时候看？我以前200斤，100公斤啊，然后每次跳绳都觉得很苦闷，很苦，很枯燥。然后我会看《康熙来了》，边笑边跳。对对对，然后跳绳是你们健身的人做的。会燃烧脂肪，很有用。所以公司有规定，你说手臂一定要练成这样才能出片吗？我都有啊，
刚才那个腹肌都有是不是？除了嘴之外都。舌头除了舌头，你也是显性的吗？赤子之心，记性好，小 S 怪罪生小孩，冲浪那个分数还算是中上，对不对？那是四号的赤子之心，他就是我们刚刚嫌他腰部太瘦的人。你过来，我过来给小 S 看啊。就是外面有拉起来，正常啊。对，就是出了影片是很好的。是更久以前，求婚事务所，我还跟小 S 合作过。求婚事务所，他可能很惊讶你不认识他，也不会没关系，因为你也知道生了三胎，很多事都会忘记。结果你看我现在已经是三胎的妈。不笑。好，也欢迎你啊，请坐。谢谢，谢谢。冲浪那个分数还算是中上，对不对？那是四号的赤子之心哈，来妖怪，我们要请他出场。好，我们欢迎赤子之心，也是新面孔哎，是这样，很 OK 啊，而且是正常人哎，对，舌头凹看，对，每个都凹舌，大拇指也是可以凹的吗？可以，显性，显性。是我们刚刚嫌他腰部太肉的人。你过来，你过来给小孩看啊。检查。其实我承认了，因为最近比较少练。是不是冤枉你了？最近比较少运动。比较对啊，因为都在排练。但是还也还 OK。捏起来是还蛮扎实的。对啊，就是外面有点。拉起来。正常啊。对，就是出了影片是很好的。是瘦的。所以刚才怎么是拍摄的角度？可能是有可能。而且他没有像你讲的什么背很大，没有吧？还好哎，没有到很厚吧？那你可以摸到自己的背，是不是？可以啊。穿那个如意的背，我帮你摸。哦，那个不是，那个不是我，那个不是我，那个是我朋友的妹妹。哎呦，然后是工作人员就说要找一个人帮我抹防晒油，我说啊，真的要吗？好，还请朋友的妹妹来抹啊？刚好她也在。节目太邪恶了。所以她出来应该是完全加分吧？很 OK。请你现在真的对小 S 聊。你要聊音乐嘛？所以你第一句是什么？嗯，都听什么音乐啊？不高兴。回答很难回答。是太都听太乏味吗？或是我可能会分享音乐，就是我喜欢的音乐。不然你跟我讲你喜欢哪一种类型？其实我也喜欢蛮多的，譬如说，摇滚团体或是电子。摇滚团体哪一个团体？Snow Patrol。我喜欢电音三太子。他惹到你啦？有那个团体你不熟是不是？对哦，嗯，都爱听些什么音乐？这算是不 OK 吗？因为我本来就不听音乐，所以他跟我讲什么我都会不知道，我就会变得很久很尴尬。有的时候团名跟讲很难出来。对哦，雪景合唱团中文。好，对不起，还是不好意思。Okay、好，其实我也听张震岳啊，什么都听。哦，那就好，大概知道你的类型。嗯，所以出来有加分是不是？出来有，不要聊音乐的话。在座的人都不认识你，有没有让你不高兴？嗯，不会啊。你应该看过你的戏吗？比较红的，就是曾经比较红《终极三国》。那其实，在更久以前，求婚事务所我还跟小 S 合作过。什么？你跟谁合作过？求婚事务所，你第二单元，我知道我跟伍佰，你有演，什么角色？我是演那个钱伟山的弟弟，就是那个听障，听不到。那等于你戏份还蛮重的耶。就是从头到尾都有。所以他可能很惊讶你不认识他，也不会没关系，因为你也知道生了三胎，很多事都会忘了。伍佰下次你也不认识。所以你现在内疚的感觉吗？他现在讲了，我就记得了。嗯，所以当时有感觉他是一个帅的人吗？我只能说他现在比那时候帅，因为如果他现在唤起我当时的记忆，我记得他是一个薄薄的人。可是有，你愿意跟不认识的演员聊天哦？因为那时候我还单身呢，就随时都准备要找新人了。因为单身如果遇到他这种，有什么好不聊的？哦，现在就没办法。结果你看我现在已经是三个孩子的妈，不笑。好了，还是有各种可能性啊，不要这样子。好，少强，欢迎你，请坐。啊，反正樱桃是最后了。他不要出来了。二号的文武双全，我们请他出场。我们欢迎二号。你手指头怎么了？就是暖手。
对，你是魔王大道理的选手，对，模仿黄渤的，对，没错，这是黄渤。你来干嘛？我就是来，就是来跟大家聊聊天的。作为男生不同的样本中间的一位，对，就是比较。其他的事是真的吗？是啊，你很会，因为文武双全，就是我会静态的音乐，也会就动态的一些表演这样。动态什么？什么？就模仿。要事不宜迟，马上再来一段。什么？就模仿。你不是要来一段？等一下，好，开始。痞子英雄全面开战 DVD。就棒！我们看过了，这个等一下嘛，等一下，后面有改版，后面有改，有改版哦。赵，等一下，赵又廷，对就是对，错就是错，我只追求的就是正义。黄渤，原来你是条子。高姐，敢偷帮会里的钱，你知道代价是什么吗？因为演员阵容关系，所以我们有所调度。痞子英雄全面开战 DVD。棒，艾利克斯，对就对，错就错 ，Sub， 你知道，超屌，超屌，艾利克斯不错，对，超屌，夺魂锯宝宝 ，I wanna play again， 你是饺子，高杰，这是高铁，北京熊全面开战 ，No answer， 对，好难懂哦，对，最好是有高铁吗？高铁，你有创意，比你有创意耶，他连对耶，他的那个夺魂锯，夺魂锯宝宝比你厉害耶，我们要靠穿，你才不高兴呢，没有，我没有关系，其实我觉得他不错啊，你有什么指点吗，前辈？因为最后那个不太懂，那个最后那个高铁你不懂吗？那个很容易懂啊。高铁，那你们刚刚不是说不懂啊？他就玩一个梗，就是说就高杰不在是高铁，高铁是不是这意思？对，差不多。你舌头会凹吗？会。而且我还会双嘴唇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不喜欢这个。有什么好喜欢？我不喜欢。就这个表演看的，你本来以为是什么会让你喜欢的东西呢？你追求什么？这看就很讨厌。风流倜傥超风流，小 S 惨遭所吻。你们知道樱桃是谁吗？我还蛮想看的，我也蛮想知道谁。好，要不然好，我们欢迎风流倜傥这一位，欢迎他。你拍那个 VCR 干嘛？那纯粹就是一种很无聊的挑逗。可以麻烦你过来给 S 看一下吗？哦 ，baby。好，请坐，好，大哥。不要知道，有没有知道樱桃是谁吗？我还蛮想看的，其实我也蛮想知道谁。好，妖怪。好，我们欢迎风流倜傥这一位，欢迎他。哎，今天风流倜傥算了吧，一路50分钟，然后现在才要出来，好，还蛮轻松的，谢谢。好端端的一个人，你拍那个 DCR 干嘛？你问你们贵制作单位啊，我想你也 OK 哦。我们觉得好玩嘛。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第一个戴安全帽的镜头是意思是什么？要好好骑重机，他们想说给大家一个提示，好像我在玩车，所以他会联想。玩车女生会高兴哈？不会啊，没有，有的女生比较喜欢刺激。就她穿着皮夹克，然后重机到了门口，然后停下来，这样不是加分？马上叫计程车自己走。真的吗？肯定的。一定有女生愿意搭上你的重机吧？还蛮多的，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而且很多都在嫌骑太慢，还说要骑快一点。那樱桃有稍微喊一下再拿出来，那个有什么意思吗？对啊，为什么？那纯粹就是一种很无聊的挑逗。樱桃梗，我本来要吐舌头那边，然后就制作单位说那太 over 了。樱桃梗打结是你本来就会的吗？我会。哦，那是靠剪接啊。我要拍两个现场呢，就是吃那个嘛，然后弄拿出来一整根的，然后另外一个呢是塞好的，塞好先打好结，然后放在他跟我讲说放在舌头下面，然后按技巧假装变出来舌头下面，然后另外一个这样的。郑国豪应该很多优点吧，有必要诉诸嘴？对呀，而且他出来是他，其实我很讶异耶。你没有料到是他？我没有料到是他，他称得上风流倜傥。他是，他有他的帅度在，这是真的。可是，我们制作人请你拍舌头的时候，你没有挣扎说
你要展示身体别的部分吗？我嘴唇这边呢，就小时候有因为骑脚踏车摔倒，然后呢就牙齿咬到，就破了一个洞，但我就没有缝。然后长大之后，他这边就有点凸凸的。然后我之前很多年前，我还想说我要去动个小手术把它切掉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笑起来的时候可能会有点凸凸的。哦。就后来我那时候有个女朋友，她就说：“不要，你干嘛去做这个？很好清啊。”这觉得他可以吸那个凸凸的东西。他觉得就是比较厚吧，清起来好清。可以麻烦你过来给 S 看一下吗？哦。给 S 看一下。哦，等于说他好像上下唇长颠倒了，等一下他的唇珠翻到下面来，所以应该会带来不同的乐趣，就是。你玩 Cry Baby。你玩啥？警察。你在看他嘴唇，有在幻想吗？是没有啊，不过也蛮嗨的啦。我丢了一烟。搞笑，先玩三台，就是偶尔可以这样刺激一下。是是是，他快要睡着。欢迎你请坐。可是大飞刚才说聊拍照软体的意思，可不可以解释一下？没有，其实真的是手机软体啊。其实我也是原本这样写手机软体，可是我想说女生应该不会想要去了解手机软体，所以我想说拍照软体应该会比较引起他们注意。可是请问你跟女生聊天，你要炫耀哪一个软体？就是说最值得分享，就是很多小游戏，其实女生很喜欢玩那种很可爱的小游戏，例如什么种香菇啊，跟无聊的鸡聊天啊。你看他们的脸，你们都不玩吗？没有，他们都说不玩，结果他们一玩之后玩得比谁都疯。因为香菇长得蛮可爱的。对，所以如果大飞跟你聊天，你会聊下去？我觉得说真的长什么样，然后看一下说好可爱啊，然后就赶快再切入下一个话题，可至少还可以开一下这个话题。孙国豪，你的星座没有得到好评哦。哪有？刚刚他们一开始有选好不好？星座嘴巴那边讲说什么？哦，他一定对过很多不同星座。那其实刚刚还不是一直就选说要选星座？可是不是他们如果讲说我是双鱼座，你要讲什么？嗯，我就说不错，我跟双鱼座蛮合的啊。射手座，我跟射手座也蛮合，因为我是射手座啊。摩羯座。那你有不合的吗？不合的啊，你是火象对不对？对，记得火象。我跟火象可以很 passion， 但是没有办法 last for a long time。哇，所以你就是以自己为出发点，看你，你才是主宰嘛。然后女生的星座只是拿来配你而已。嗯，有一点那个感觉。Well, 有哎。I guess 所以你的星座是看何笃林节目学来的吗？还是自己翻书看来的？就都有，还是你恋爱经验中累积起来的？每个星座都有。你刚才说男生如果聊星座，你们觉得有点女性化，那他这样聊，你会觉得有点娘吗？没有，就会觉得他一定情史很丰富，不然怎么会这么多？没有，我觉得很重要，你不觉得吗？你先了解基本的那个那些东西，那你还会问他说你上升星座在哪，然后什么月亮星座什么之类的吗？那个我觉得就不用，那我觉得那太琐碎了。所以你聊电影是要聊什么？复仇者联盟里面哪一个角色最厉害吗？也可以啊，你会喜欢哪个角色？你会想当哪个角色？浩克，我觉得浩克谁最强？如果你要当超人的话，你想当哪？你觉得谁最强？钢铁人。钢铁人，我会想当钢铁人。钢铁人，对，就是有钱，然后又有钱又超人味。钢铁人是演起来最过瘾，可是里面最厉害的是浩克。对，最厉害是浩克。没有是雷神呢、啊？不是雷神，里面是整个他也打不死那些怪物啊。他打不死他就可以离开到别的星球去啊。好负责任的。外太空跟当神，可是他为什么不能一个人把那些？你要相信我们在讨论这些事情。所以你看，这个东西最有话题性，是很多，但也可能不然就去直聊出来。对啊 ，OK， 我也不会很呆板，所以而且也没有伤害到对方的一些自己的星座，是不会幼稚哈。我觉得不会幼稚啊，所以你想当谁，然后你最喜欢谁，这样不会幼稚。不会啊，大家都有一个梦想嘛，对啊，幻想。我就看电影就是去填补这些爱情啊，这些科幻的东西。那如果是过年，然后你必须要带一个男生回去应付一下家人，说这是我男友，就只是应付，然后应付一下。过年离开家乡的城市，就两个人绝对不会有这个瓜葛。安全排序，你会带谁去给爸妈看？安全排，我应该会带豪豪去。比较可以跟父母聊天，对，我很有长辈人的，算是可以跟。因为如果只是应付一下，然后长辈一定会很想跟他聊天，而且他又能喝，
啊？是我的这个月圆有关系吗？不是，就是说应酬的场合，应酬的场合，对。五位男士其实今天条件都很不错，那你们出来以后，我想听一下你们对三位小姐的意见。啊，要这样吗？有要这样问吗？所以，朱凡刚这三个类型有你比较喜欢的类型吗？我们要把个性加进去吗？没有，没有，就第一次见面他就长这样。就长这样。第二次见就长这样。我会选思佳。朱凡刚好像你是喜欢利落的女生，对不对？对，对，而且包括 S 在内，这四位是有利落的吗 ？S 的头发算利落，露脖子这种算利落。可是个性算利落吗？利落，我喜欢就是这种有话直说的人。大飞，那在座的所有女生，包括妖怪在内的话，我会有。这只是一个类型啦。应该是殷琦吧。哦、你是喜欢殷琦这种？就当你明明资料上你说你喜欢短发摇滚的女生。对啊，可是我怕选姐会被骂，所以不会啊，怎么会？那就应该是 S 姐，因为你这样对殷琦很没有礼貌。就是，我以为是不同类型，不同类型。不是，我以为没有放在同一个选项里。有，对，同一个框框内的话会是 S 姐。你们都一直选我，这样子很不好意思。纯粹只是因为短发。好，所以你喜欢短发。那孙国豪这五位呢？殷琦的那个傻大姐的那个个性，我觉得蛮可爱的。哦。我觉得就是女朋友有时候有点傻傻的这种，还蛮好玩的。你最近不是单身吗？对啊。单身啊，殷琦也是单身呢。哎，哎，不要在节目里公然唱，跟我调情啊你！都没在拍啊。是少翔呢？小 S 吧。不用碍于是那个前辈的关系。哦，不是，是因为我比较喜欢就是直接，然后就是感觉很好相处。我嘴角会很上扬吗？求婚事务所说他就对你留下那么深的印象啊，你就那么严重没有他、啊，对你当时在迷恋伍佰哦，应该是，当时就很专心的在演戏。OK， 好，那王野呢？这几位，我会选汉典哥。好，如果他是个女朋友，重录，接下来帮我看一下，真的帮我看一下好不好？看一下，不好意思，女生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促成啊，就刚刚真的可以啊，真的在一起啊。回去，真的快带回去，快点快点跟他在一起接吻，快点在一起接吻，就一定找到接吻，接他们让感受一下台湾男生的热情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做效果，借位，借位，有害怕哎！你干嘛那么紧张？因为他，我有想说新人可能搞不太清楚，因为他觉得说可能真的要危险，因为他那么壮，你知道，他过来的话，还是说新人搞不太清楚，他们不知道你是男生。那我也成功了，对，太不清楚。你刚刚为什么有于天的表情出来？有吗？你为什么现在没有曲老师？哎呀，因为很多男人都爱我，这样就有了。所以王爷，你选他干嘛？他一定是个开心果。哦，那是我性格比较，所以外形这样，然后是开心果。外形要换一下，外形。但性格不能换，那性别要换，性别换灵魂抽出来塞到别的地方去。我觉得反正大家发展下去，看看他们都最后落入谁的手中，也很好玩的、啊。所以今天其实准备的或是水准还不错，只是还蛮惊艳的。这个是不错的，是只是都偏，因为我们在下面刚刚讨论的水平太低。开始想到你们这个白痴，你们都是小中哥，你们小中哥。真的要两个小时就一直到底是什么菜呀、啊？我希望有严选的感觉。对，有。不过因为行业都偏演艺界了，希望下次再张罗一些不同背景的人来。好，谢谢你们帮助我们认识。谢谢。